外野3个都出管，然后内野就是台北那个主要15号、15号、14号、14号，把5球是中5保的，而一两也是直接跟被回的那个，那个还给他的，他没有这样，有这样。名单，不然那个太浪费了。对。还是介绍那个林正跟田燕，人家是客姐，人家是8局2个投手都没有被打安打哦。换一个18号林正号称150，他昨天还投153呢。太快了。153了，没有了，那个看板显示153了，一上来啪啪2局安打了，连续2局安打。啊，没有2个3振，最后面那个。2个3振。三哥，大哥，你看得懂这个字？叫他来看下来啊！你叫他们来这里啊！一跨跑就会顺粉的。你们背后讲叫什么球的？你也不知道。哦，他是投哪位的？他说要买靠1期我没有。3垒手13号。好，谢谢。你的工程也挺好，可能是写一样，学那个字啊。啊，你自己没有自行车啊？没有自行车找不到。你那边有名单吗？有，但是他这个是没有登录上去。哦，这个没登录就等下，然后他没有，我就临时帮他登录了，就是他登录了。应该总是要有记录啊。这几个，70的，这可以报70。对，就是一整季可以报70的。不然的话，一天到晚就说人不错，也不是办法。70个的，可以报70个。等于10个就可以。对。我大部分的都用不到了，用不到那么多。20个对。回家还送1包西瓜。不要经过水管，那就好了。所以下次要喷雾也打起来，你就弄水管出来，水如果刚刚没有拔出来，你经过水管里面有清开啊？有清开水。哇，
啦，判断那么自然，判断的问题。如果你能够判断怎么出发的，还是判断错误，就这样。大哥，你说哪个？前几天我有这个球，是这个吗？对，是这个，对，2点。好，因为我们2点，我们今天要等1个小时。好，OK，谢谢。而且想说，我如果在1点你们到有，杨志会来吗？没有。你们是要练吗？对，我们冬季会来的，叶明要来的。是这个球，对，是这个球场，对。如果你们就是想要找人在这里，如果没有，那我们就自己练球场。好，到时候去。这个刚刚有接到了，13。在借收藏新的课，我认识。看你们要用到什么，他如果用的话，就是内容
现在有报名吗？那明天去他们那报名。可能这他，没有去，都你妈在付。我是开在流行街。那条巷子，它有东西，它有跟那个什么，看到什么新啊？你们有过了阿婆猪脚了吗？你们有没有补助都没有？小猫咪那里吗？对，你那边找不到可以打一打不错啊。跟家乐福中间，它就是早上人家在卖挂包，就那边，没有，就那边。下午稍微在卖面，你们今天就是因为一个羽毛球的，他一个球完了，我就说，我想我是羽毛球的球员，打到手上，对啊，对啊，今天的有上那里。之前是炒饭跟炒面，对面。哦，你在那对面，有在炸东西吗？炸东西要大鸡腿，还得是。帮们补助的。那你问你姐姐，那个你们县长有上班有没有上班？能我有机会啊。没有看到啊，应该有。说你姐姐，对啊，那你问他礼拜五要不要上班？要可以啊。有没有这个机会？对啊。他在那里做一半，
小心球。比较不好记，明白吗哈？那天礼拜一就这么好天气哦，到下午靠要休息啊。但是在我去机场要坐回去。这是新的是对新的队，他们的开幕战，开幕战。他比那不是山上吗？天气特别好，山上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山上。加红色衣服的凤凰人。他们现在的大家志同以合的，志同道合，大家去网站然后这里这个你们来打的，有兴趣来打的来干，他们是怎么觉得？我们理解的太多了。